车厢位置 the 排队 holiday. 等候。请您在上下车过程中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缝隙，不要越过安全白线。注意当前带小孩的旅客，请照看好您的小孩，以免走散。旅客们，请不要在站台上奔跑，注意安全，以免发生